分享一个我回购了无数次的这个小狗甜甜圈，就是这个双拼口味的，它一半是鸡肉，一半是鸭肉，上面绿色的这个是青瓜碎，然后还撒了一圈黑芝麻。对小狗来说，那诱惑力真的是老大了。然后这个配料表呢，就是特别的干净，还添加了茶多酚和硫酸软果素，可以清新口气，还可以保护关节。然后这个里面的牛皮也很扎实，像我家优米的话得啃个一下午。然后买一包的话可能没有那么划算，建议大家一次性买上个3包会划算一点。我每次看到它吃东西，我都觉得好可爱呀，还知道用手扶着。